真的很难。我们翻到你的周报第1页，今天早上我要跟大家谈到一个主题，叫做委身小组团契生活。我们来看一处经文，在使徒行传2章44到47节，看到了吗？在周报我们有列出来，在这个 PowerPoint 上我们也有把它打出来。好，我们一起来读，好来。信的人都在一处，凡物公用，并且卖了田产、家业，照个人所需用的分给个人。他们天天同心合意，恒切地在店里，且在家中过饼，存着欢喜诚实的心用饭，赞美神，得众民的喜爱。主将得救的人天天加给他们。阿们。从这处经文，我们可以看到初代教会信徒的同心，他们对主的渴慕可以说是天天聚会。有没有人信主至今，曾经是天天聚会的？有没有？你回想看看，几乎每一天都在聚会的。应当有那一段的火热期啊！我和师母9年前刚回到宜兰开拓的那段时间，几乎是天天聚会。礼拜一是传道人的休假，我们利用礼拜一的时间去到世纪开拓，你知道吗？罗东到世纪的这一段的路程，开车的话要多久？不要像张波波的速度啊，一般正常开车要开多久？一般正常开应该是最少要1个小时再多一点点啊。而且我们所走的路啊，跟北宜公路啊9弯18拐几乎差不多啊。那个山路啊是弯来弯去的，可能我们从罗东到台北还比较轻松啊。那一段时间啊，我回想啊，有一首歌啊，可以代表我们那时候的整个开拓期啊。1拜、2拜、2拜、3拜、4拜、5拜、6几个礼拜都在聚会了。整个礼拜我们都在聚会了，虽然很辛苦，而且很忙碌，但是我们忙得非常的满足。Amen。当时初代教会的信徒，他们也都很慷慨的给予啊，几乎是不分你我的，进而使得教会兴旺，主将得救的人天天能够来加给他们。所以我归纳初代教会复兴有几个关键。第一个关键是同心，跟我说同心。因为同心之处就是能力聚集之处，所以我们同心合意就会带来教会的复兴。第二是慷慨给予，跟我说慷慨给予。慷慨给予。因为你看，在44节他说，并且卖了田产家业，照个人所需用的分给个人。所以他们很愿意的能够慷慨给予。而牧师不是叫你回去要把你的家业田产都卖掉，牧师所讲的不是这样子，而是我们要效法这一个初代教会信徒啊，他们就是不分你我。你看这样子的给予啊，大家都会给予，而且他们的给予啊，几乎是很慷慨的，他愿意就是有的就是跟没有的所预备的 ，Amen。而第三个关键就是渴慕神，跟我说渴慕神，渴慕神。当我们渴慕多少，我们就会得着多少，这是一定的。就好像我们礼拜天我们来主日，难道你只是因为礼拜天是圣日来主日吗？你对主都没有任何的渴慕吗？你只是坐在这一个地方，时间到了，你坐在这里，结束了，然后你回去了，你空空的来，空空的回去啊！我们应当是空空的来，而且我们是饱饱的得着。跟你旁边的人说啊，一定要渴慕神，一定要渴慕神。Amen。从10月份开始，我们一直谈到小组这方面的一个信息。我们从建立小组团契教会，到上次牧师跟大家谈到的享受小组团契生活。弟兄姊妹，我们要如何享受小组团契生活呢？当然，你的前提就是必须要先加入小组。跟你旁边人说，先加入小组。先加入小组。当你先加入小组以后，你才能够享受小组团契生活。就好像一个人，他想要经历祷告的大能，却不祷告，你说他这样子能够经历祷告的大能吗？
这是不可能的代志。跟你旁边人说，这是不可能的代志。所以我们要享受小组团契生活，我们必须要先加入小组。我们要经历祷告的大能，一定要有祷告的生活。Amen。真道教会是一个小组化的教会，只要身为真道大家庭其中的一员，我们都必须要有小组的生活。当你加入小组以后，你就会发现小组的好，这就是享受小组团契生活。还记得小组有3好吗？记得吗？第1好是什么好？关系好。第2好是灵性好。灵命好。第3好是信息好。Amen。弟兄姊妹，当我们在小组里面，我们跟人有互动，跟神有互动。当我们互动多了以后，我们关系一定会好的。而且在小组里面，我们所谈论的不会是讲到别人的一些的秘密，或者谈一些八卦的议题，不会的。我们读神的话，而且我们分享神的话。我们常常在这一个小组，我们营造的属灵的氛围，我们会被感染的，自然而然我们灵命一定会好。而当我们跟人跟神的关系好，而且我们又灵命好，你一定会心情好的。弟兄姊妹，你想要领受这3好吗？想领受的请挥挥手。一定都举起来，好不好？举高一点。所以每一个人都要领受这3好。所以没有别的方法，唯有加入小组。所以一定要加入小组。既然小组这么好，没有加入小组的人，应当马上加入小组。弟兄姊妹，好不好？前后左右你看一下。假如在小组里面你从来没有看到他的，鼓励他说，你要马上加入小组。看一下谁没有加入小组的。所以在我们当中，应当有1/4没有加入小组，或者是没有稳定小组的，没关系。今天牧师既然早上谈到尾声小组团契生活，一定会帮助你找到一个属灵的家。教会是我们属灵的大家庭，而且小组是我们属灵的小家。所以今天我一定要帮助你能够找到属灵的小家。Amen。今天早上我要继续跟大家谈到尾声小组团契生活。你知道尾声这2个字的意思是什么吗？尾声就是全心全意去爱神，不是3心2意，是全心全意。跟你旁边人说，是全心全意。是全心全意。所以尾声简单来说，就是一种爱神的表现。你在小组尾声，这就是一种爱神的表现；你在教会尾声，这也是一种爱神的表现；你在教会的侍奉上尾声，这更是一种爱神的表现。Amen。我就先跟大家来分享尾声所带出的结果。当2个人从相恋相爱到结为连理之后，就会怎样？共组一个家庭。而夫妻2个人必须要对这一个家庭委身。若夫妻有一方不委身，这一个家庭它的根基就会被摇动。弟兄姊妹，当你加入小组后，就一定要委身进来。委身小组就是什么？就是小组至上。跟你旁边人说，小组至上。小组至上。怎样是小组至上呢？就是任何事情都不能够取代小组的时间。Amen。若你加入小组以后，还是我行我素，看心情或看天气来小组，这就谈不上什么叫做委身了。这样你的信仰根基就很容易被摇动。Amen。再提醒你旁边人说，一定要小组至上。要小组至上。今年最近期的这一次台风，造成我们社区的围墙有2根柱子出现松动的情形，我就请这一个铁工的师傅重新把这2根柱子牢牢的把它固定起来，再加上1根铁条45度角的一个加强固定。弟兄姊妹，你也要常常检查你的信仰根基有没有松动的情形。若是有松动的情形，你就应该要把它牢牢的固定起来，还要加上1根铁条加强固定。什么是加上1根铁条呢？这1根铁条就是加入小组。跟我说，加入小组。加
目的是要你有一个完整的教会生活。牧师不断的谈到完整的教会生活，所谓的完整的教会生活，不是只有你礼拜天稳定主日而已，在礼拜天还有6天的时间，你中间你一定要有一个小组的生活，你一定要加入小组。当你有稳定主日，又有一个小组的生活，这个才叫做一个完整的教会生活，使你的信仰根基稳固不摇动。Amen。弟兄姊妹，尾声所带出的结果，会让你长出根来。弟兄姊妹，你有没有长出根？看一下你旁边的人，到底有没有根啊？弟兄姊妹，越尾声啊，根就长得越深。上次记不记得牧师有跟大家讲到大树跟盆栽之间的差异吗？它们之间的差异啊，一个就是有尾声，一个没有尾声，好不好？我们来看2张图片，它是大树跟这一个盆栽，它们之间的差异性到底是在哪里？它出来还真快，一张一张，以后下午就一张一张，好不好？我们先看大树，你看这一个大树漂不漂亮啊？长得非常的漂亮，它漂亮的原因在哪里呀？在底下的根啊，你看啊，它的根啊，哇，长得密密麻麻的，而且重点是它是往下扎根啊，它扎的非常的深啊。假使我们每年的秋天啊，这一个台风过境啊，我相信这种树啊，它是不畏惧狂风暴雨的。Amen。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盆栽，你看这个盆栽漂不漂亮？它是很漂亮，但是它好看不中用啊。因为盆栽啊，它没有尾声。为什么没有尾声？它没有埋在土里面啊，所以它可以很随性的，可以把它移来移去。今天放这里，明天放这里，后天又放那里啊。所以啊，就会导致它怎样？它长不大，它再怎么长，就只有这样子而已啊。唯有向下扎根的，才能长成像大树一样。告诉你旁边人说，尾声就能像大树。尾声就能像大树。所以我们每一个人啊，都要长得像大树一样哦。Amen。最近有位姐妹就告诉师母说，她礼拜天主日啊，想要回到她台北的母会参加这一个聚会。小组她依然可以继续的在这一个宜兰来参加。师母听了以后就告诉她说，你要好好的祷告，只要你很清楚你是要在台北参加这一个主日，那你小组应当是在台北参加，而不是在宜兰参加。因为小组的话语都是回应礼拜天牧师所证道的这一个信息。若你没有参加主日啊，你又如何能够跟大家分享这一个神的话呢？再来，师母若答应了他礼拜天就是去到台北主日，然后平常的时候来到小组，这无形当中啊，可能就教导弟兄姊妹，他们有一种错误的一个教会观。其实当师母跟我谈到这一个部分啊，我回应他就是他的做法是非常正确的。为什么呢？因为就是要教导他要对教会委身。Amen。跟你旁边人说，我们要对教会委身。我们要对教会委身。Amen。为什么教会落实小组化是这么重要？因为只有在小组化教会，我们才可以看到教会的动能。上次讲到牧师特别提到，2001年我在台北真道教会全职服侍的时候，外教会看到我们真道教会就像什么？就像军队一样。每次有大型的特会，都要向真道教会要一些服侍的人员，至少都要上几百位啊。几百位只是临时的，要如何去动员啊？而这一些服侍人员啊，大部分都是从小组动员来的。这就是小组教会所带来的动员能力，或者是小组教会所带来的一个凝聚力。所以教会就是要每一个人小组化，我们教会才有这一个向心力，才有这一个凝聚力，甚至有这样子的一个爆发力啊。Amen。
牧师以前是在传统教会信主的。我不是说传统教会不好，他们一样有他们的优点，我们是可以学习的。当时教会中间只有一个家庭的礼拜，那时候我们牧师每一个礼拜都要主持这一个家庭的礼拜，他们聚会内容有唱诗歌，有查经，还有后面的一个祷告，参加的都是比较属于年长的这一些的会友。我发现到他们只是维持住这一个聚会，而牧师因为是教会聘的，比如说一聘4年，一聘多久，所以教会既然聘他，他就是要照着教会所要求的去做，他无从选择。这一些会友，他们只是把这一个聚会，好像是当做他们每周的一个节目。这一个节目就是大家聚在一起，比较不会无聊。对他们来说是毫无生产力可言。毕竟这样的聚会已经行之有年了。若真的要去改变它，这是谈何容易啊 ！Amen。你知道吗？在传统教会做任何事，或是教会的任何聚会，都是谁来做？都是牧师自己来。信徒都只是坐在教会。什么是坐在教会？就跟大家一样，坐着不动，就是坐在教会。在小组教会就不一样了。无论教会做任何事，或者教会的任何聚会，信徒大部分都可以自己来。我告诉弟兄姊妹，传统教会唱诗歌谁来？牧师来。诗琴？牧师。当然是师母来。牧师怎么又弹琴又这么厉害啊？传福音，牧师来；查经，牧师来；祷告服事，牧师来；探访，牧师来；甚至主爱宴，牧师来。你知道吗？我去中立正道教会啊，蔡冰冰传道，他跟我分享，他说是讲道之前啊，他就会先预备好，例如说煮个什么汤面啊，或者煮肉羹啊，他就煮一煮，然后讲完以后，剩下一点时间啊，后面他们有一些报告，他就赶快又冲去厨房再煮一煮啊，所以他们是这样子在做的。里面有2个画面可以形容传统教会跟小组教会的不同，来跟我放一下来。这是什么？3轮车啊，因为在网络上搜寻啊，找到了并不是很满意但是多多少少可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一个3轮车的驾驶就是牧师啊，教会的牧师啊。那后面坐的那几个人就是教会的信徒啊。你看，牧师他踩着3轮车踩到怎么样？很辛苦，都站起来踩因为太重了真的是疲于奔命老牛拖车所以传统教会就是这样子的一个画面。我们再来看另外一张图。当然这个是抛锚这不是抛锚因为没有这一个3轮车就是小组化的教会信徒他们不是坐在后面，他们已经下来帮忙推车而且牧师他就一面骑着3轮车，一面吹口哨，而且非常的欢喜快乐因为整个小组化的教会，每一个人都找到自己的定位，甚至在话语的部分小组长都可以自己来不需要牧师来所以让每一个人的恩赐各为所用而且用得其所。那这样子的教会，它就会更加的强壮。Amen。再来，我们来看第3大点，小组的意向。我们来读箴言29章18节。箴言29章18节。我们一起来读来。没有意向，名就放肆；为遵守律法的，便为有福。Amen。现在中文译本将名就放肆翻成人民就放荡无羁。放荡无羁的意思就是形容行为放纵任性，不受拘束。
你知道吗？当小组没有意向，就很容易落入这样子的一个境况的里面。我们来看马可福音3章14到15节，我们看耶稣他给我们树立的典范跟榜样。耶稣他是怎么做的？我们一起来读来。他就设立12个人，要他们常和自己同在，也要差他们去传道，并给他们权柄来回。你们知道耶稣他是几岁出来传道的？耶稣是30岁出来传道了。当他出来传道的时候，他是不是呼召了这一些的门徒？他开始呼召门徒，而且他前后呼召了多少门徒？呼召了12位门徒啊！而且耶稣啊，他就带着这一些的门徒，他3年半的时间啊，他大部分的时间啊，都跟这些门徒在一起。那在一起做什么呢？难道是 BBQ 吗？或者是办一些活动啊？不是。耶稣啊，为什么花这么多的时间，几乎花他的生命在这些门徒上面呢？最主要是要来建造门徒。跟我说，建造门徒。建造门徒。当耶稣在建造门徒以后，他不是说让这些门徒啊，在整个真理的部分非常的了不得，不是的。耶稣他塑造他们，最主要是在品格、在态度的部分。当然，在真理，他一定要非常的全面，因为耶稣去了，就差遣圣灵保惠师来引导这一些的门徒做耶稣要他们做的事啊。Amen。当这一些的门徒啊，你看耶稣建造他们以后啊，不是这样子就结束了啊。你看后面啊，要他们常和自己同在，也要怎样差他们去传道。所以建造门徒的目的啊，就是为了要让他们去传福音。跟你旁边的人说，去传福音。我要跟弟兄姊妹分享，为什么我们要建立小组？而我们小组的目的，也就是说，小组的宗旨是什么？小组的宗旨，对内就是彼此造就，对外就是传福音。当然，小组它不能够只停留在我们彼此的相爱，爱来爱去，爱得死去活来的，而不去传福音，这样子是不对的。假如说小组是这样子的话，就是非常危险的，可能会导致小组的停滞，甚至会导致小组的萎缩。当一个小组他没有传福音的意向，小组是看不到新人的，你知道吗？若小组它只是维持现状，3个、5个、6个、8个，它始终就是这一些的人数。那它跟过去的这一些的团契啊，岂不是一样呢？好像是自己关起门来，别人也没有办法能够进到里面，你知道吗？小组若失去了它传福音的本质，你会发现到小组的属灵的气氛怪怪的，非常的怪异就对了。你看我看你，1个月、半年、1年过去了。突然间，那一个组员不来了，这一个组员也不来了，所以小组复兴的元素啊，就是传福音。跟我说传福音。传福音。在小组中，小组长是复兴的关键。跟我说，小组长是复兴的关键。小组长是复兴的关键。小组长一定要带出传福音的意向。一个传福音的小组长，才会带出一个传福音的小组来。我们也不能把这一个责任都放在小组长的身上，毕竟复兴小组是我们每一个人的责任哦，组员也有责任。最主要，小组长是领头羊，跟我说领头羊。领头羊。什么是领头羊呢？就是小牧者，他要带领组员走在神的心意里面。到底小组长可以怎么做呢？我们来看这一处经文，哥罗西书1章28节，我们一起来读来。我们传扬他是用诸般的智慧劝诫个人，教导个人，要把个人在基督里完完全全的到神面前。总而言之，我们不管是小组，不管是教会，我们传
传福音就是要有智慧，就是诸般的智慧。你看，教会会想尽一切的办法，会祷告的寻求神，到底教会要怎么做，能够帮助弟兄姊妹能够来得人？哦，这是教会所看重的其中的一点。教会必须要看重祷告，但是祷告再加上传福音的行动，就能够领人归主。哦，所以我们必须要是每一个弟兄姊妹都要有这样子的看见，而教会可以给小组长有3点的做法。第一点的做法，我们一起来读来。本周小组要两个分组拿单张去邀约 OICOS 对象参加11月29的布道会。所以这是上礼拜这是教会所要推动的。上礼拜牧师就已经跟小组长传达了这样子的一个讯息，让小组长在上个礼拜的小组就已经开始做一些的规划。不一定我们需要灵巧像蛇，跟我说灵巧像蛇，灵巧像蛇，不要像大笨象，跟我说不要像大笨象，不要像大笨象。小组在礼拜2不一定礼拜2要邀人啊，因为我们以人为本，你的焦点要放在福音朋友的身上。他礼拜2不行，他说我礼拜3可不可以？礼拜3可不可以？当然是可以啊，礼拜1到礼拜6、礼拜天，每一天都可以。为了要得人的缘故啊，不惜任何代价拯救失丧的灵魂。为什么我要让大家有这样子的预备啊？我们传福音从祷告开始，我们要带出行动。所以这就是我们的策略。为什么我不要发动全教会单张拿着，我再印个5万张也没有问题啊，到处发。这一种的方法成效有限，它真的是浪费生命，而且是浪费金钱。因为这些单张印制都是要钱的所以我们才一直谈到 OICOS 对象。OICOS 就是我们的生活关系网，就是你的亲朋好友啊，包括你的同事、邻居、同学啊，这一些都是你每一个礼拜你会碰到的这一些人，而且他们都是你所认识的，好不好？我就要请小组长大约来报告一下。跟我们分享一下，到底这个礼拜要怎么做？我们先请这一个塑胶执事，他是罗东什么小组？跟喜乐小组，看起来好像不是很喜乐啊。帮我叫爱莲执事。那我们喜乐小组什么喜乐？我是在思考说我们战略策略方式。第一个，因为我们只有小组6个人嘛，那我们2个人那我是安排说，宝琴姐执事跟素静姐他们2个因为他们2个不是会开车，因为他们的计划就是要去探访那个宝琴姐的儿子同乡福这样，那只有开车去他们就是3个人一起去发单张邀约10月29。只有邀一个对象。星期3那一天，还有。那再来就是我说的是星期3，先说星期3。那再来星期3的部分，我跟舒曲，我们2个一组，我们去发单张给秀萍跟梅仙。那星期6，我跟文清去找文英。对。那星期1，我跟苏曲去探访我的同学，会在这样，大概1、2、3次。为什么牧师在之前都没有告知他们，就是礼拜天要上来跟大家分享到底他这一个礼拜我们邀约小组的邀约，你怎样分组，而且你到底是怎样做的我就是说很感谢主我们塑胶执事他做得很好我们不一定说是在那一个时间我们尽量能够配合这一个福音朋友，而且你这个礼拜你再思考一下，有没有可以就是说再多加一些人我们不是只有一个单单探访而已
我们带着单张，我们去邀约他。你看一般人啊，一般人他会受宠若惊的，因为只是邀请我来参加教会的，这是类似像音乐会一样，邀请你来参加音乐会，而且你是高规格的来邀请我们，只是没有就是抬那一个轿子过来啊，所以一般人啊，他就是感觉上就是说你怎么这么隆重？那假如说我不去的话，我会有一种失礼啊。有时候我们小组有一种迷失啊，什么迷失呢？我周边的这些亲朋好友都认识的，应该不用，我只要单张教会拿着，我自己去发就好了。这个就失去了我们小组的这是一个策略性的。你看，我发给自己的父母亲，跟你发给我的父母亲是不一样的。自己的人很容易跟你推辞的。但是啊，我们发就不一样了，而且我们是主动的，先告知你我什么时候要去啊。我们一方面去探访你，去关心你，然后我们再邀请你来参加我们11月29号的诗歌舞蹈创作分享会所以一般人他会觉得很高兴的，哇，教会怎么这样子的这么的热心啊，而且还专程过来邀我们啊。Amen。在我们请这一个爱莲执事他是罗东的什么小组，跟大家讲一下。宜兰。幸福小组。我们是宜兰的幸福小组。那因为我们下礼拜的那个探访行程，那我们礼拜1到礼拜6的话，那我们礼拜1是探访他雅玲的同事，一个是玉梅跟美燕。那是白天。那他另外一个就是我跟谢大哥他的朋友叫柯明庆，他是在当保全，然后他也答应那时候谢大哥跟我联络，他说他答应会来，就是那一天会来主日聚会。对，那我们就是礼拜1还会再去探访一次这样子。对，那礼拜2的话，那因为我们探访就是疫情，他那一天休假。然后我们就是已经讲好说，我们中午要一起吃饭，然后再跟他聊一聊。然后他那一天我们可以透过中午一起吃饭，然后晚上邀他一起来小组，对，幸福小组。然后在礼拜3呢，我会去探访陆米，因为他现在，因为我之前都有，就是他跟我联络，然后他也会常常请我去吃饭。然后因为可见他就是还蛮，就是希望也有属灵同伴可以聊，那就是我可能也会就是常常礼拜3的时候会去下午会去跟他一起探访被一批，那就一批下班的时候就可以一起去了，对，因为他2、3点下班，然后因为他现在工作比较稳定，然后慢慢的他可能就是说明年就是教会同步主义的话，他就可以来宜兰的教会。对，那在礼拜4的话，我们去探访我们就是亲戚，我们就是可能我雅玲还有平去探访，他住在宜山的附近，他孩子是在他读宜山，那所以他都在宜兰租房子，那就是我们可以趁这时候去探访，也可以将他孩子带到那个青少年小组。对，那礼拜5的话，我们去探访也是谢大哥的朋友，他叫卓香，她是女生，然后在白天呢就是谢大哥就是带我一起去探访他这样子。那礼拜6的话，我们会探访竹儿，对，还有他先生，因为我们也是讲好了，那他就说礼拜6可以去他家，然后因为他小 baby 也长大了嘛，那可以趁这时候就是可以带他来到教会，然后可以顺便看他的小 baby， 然后再来就我跟怡萍、雅玲还有我们3个可以一起去探访这样子。那大概我们下礼拜一整个礼拜的行程是这样。那如果有任何变动的话，我们会再自己做调整。谢谢。你看我们爱莲执事从礼拜1到礼拜6，他有安排，因为这是教会的一个在这一个布道会之前，我们所安排的这一些的策略。所以我们的小组长，我们这些的执事他们都非常的忠心所以为了是要让每一个人都能够被这一个传福音的这样子的讯息所感染，要让每一个人都能够动起来。最后我们请师母，师母是宜兰丰盛小组，是不是？是。怎么丰盛呢？好。
我们就是我们会分2组啊，就是因为玉娟她现在在我们这边啊，那所以玉娟就会带着婕妤，然后沐浴不想回过去，因为女儿住院的关系哈，所以就是原则上他们会有一组啊，那我们就是在宜兰教会的附近，就是拿着单张，然后去到各个店家，然后跟他们讲，然后也希望他们可以让我们就是张贴在他们的店的布告栏或者店的某个地方，然后再来就是去婕妤的爸爸的诊所那边邀请爸爸。那另外一组就是我跟心仪会去到马赛去邀约他的妈妈还有阿姨们，众阿姨们，邀请他们拿单张去。好，感谢主，好，我们给这3位小组长一个最热烈的掌声鼓励。好，所以另外还有学生小组啊，学生小组的话还是要思想一下到底要怎么做因为学生小组那一个玉娟玉娟她因为带她女儿佩蓉去看医生应该下午会来包括吉宏都病号。你看他已经非常的痛苦生病到没有办法来走路，你就知道他生病非常的严重所以我们多为他祷告再来我们再来看这一个第2点的做法我们一起来读来。每个月有1次2次在小组外安排探访福音朋友。你们小组是一个非常灵活的。因为小组的这个小组长必须要常常跟组员谈到有关于我们外展的这一些的事工，给他们一些传福音的观念，给他们一些传福音的一些的意向所以我们可以在小组之外，你千万不要在小组聚会的时间你不去聚会，然后全部动员去探访，这个是不对的。小组就是好好的小组。在小组之外，我们要付上代价可能我们可以每个月有1次至2次，我们可以安排在小组外，我们探访福音朋友我举例好了，例如说婕妤婕妤她说爸爸我爸爸他说很欢迎我们教会的可以去跟他聊聊，去跟他探访所以我们就可以安排另外的时间我们去探访我们组员他的这些的亲朋好友所以探访的话，它是在整个策略上，它是最能够得人的方法所以我们华人他是很重情的因为宜兰人他非常有人情味你特别去到家里，你登门他都会很感动的而且教会他会觉得教会它是很和善的我们最后我们为他们祷告来祝福他们会开心的不得了所以我们需要运用小组的资源，跟我说小组资源，小组资源小组资源我们有时候把焦点放在就是小组组员他们的家人、父母亲还没信主的。我们运用小组去他们家里，跟他们建立关系，跟他们互动跟他们聊上跟这一个属灵方面的有相关的福音信息所以久而久之你就能够小组就能够带领我们组员的家人能够来信主 ，Amen。再来我们再来看第3点做法，2至3个月举办1次小组参会。2次小组福音书邮所以这个就是在小组的时间你差不多2个月至3个月，你可以跟小组开始研拟说我们每一个小组1人1道菜，或者1到3样菜那小组再预备一下再预备有人他负责买菜，有人负责来煮像美信他很会煮就可以请美信来帮忙煮那我们有前置作业的邀约你要怎么做呢？你要花一些巧思你印那一种的邀请卡，就是你现在用列表机来印你可以印得非常的精美，用软体的设计他会感受到那一种我们非常有诚意你连那个邀请卡都送来了。搞不好邀请卡里面还附他的大头照
他会更感动啊，就是要邀请他来参加。所以我们各种方法，我们要绞尽这些的脑汁啊。你看耶稣啊，他3年半的时间啊，他就是不惜任何代价拯救世上灵魂啊。连他要复活升天以前啊，他都颁布了大使命。他在乎的是这一群啊，还没有听过福音的，没有领受耶稣救恩的人啊。所以在教会里面，我们牧师谈到很多的福音策略啊，最主要是要来帮助我们能够来得着啊，在南洋这地啊，跟我们有相关的这一些的失丧灵魂。再来就是小组福音出游啊。有时候小组啊说啊，我们这礼拜小组长啊跟组员讨论啊，我们这礼拜的小组可不可以改到礼拜6？我们来办一次的小组福音出游，我们去中山苗圃，我们去爬山，我们去布道，而且啊，在这一周啊，我们邀请一些福音朋友跟我们一起去爬山。我一直强调传福音就是交朋友，跟我说交朋友。你要跟这一些人啊有互动，而且你跟他建立关系。建立关系以后，他很喜欢小组里面的人，也就是说很喜欢教会的人。自然而然，你进一步的邀他能够来到教会啊，这个成功的几率啊就会更大。弟兄姊妹，你告诉我，福音好不好？好。这个福音啊，是我们每一个人都经历啊。福音本是神的大能，为要拯救这一切相信的。哪一些人相信呢？我们不知道，你要传才知道。当我们传以后，让不信的人可以变成相信的，而且我们找到一些所谓的一些当得平安的人。我们需要走出去。我们教会啊，不是一个空谈的教会。我们教会是一个传福音的教会，所以因为牧师本身啊，就是说在传福音啊这一个部分啊，就是领受了这样子的一个负担。你看我才会去开拓嘛。一间教会就觉得很忙碌了，还要再开拓宜兰一间分会啊？为什么？因为啊，这是主的心意。我们不是要建立自己的王国，我们是要建立神的国度。让神的国度啊能够扩展到我们这一个南洋这地。我不敢说扩展到12乡镇啊，从平地到山地啊，我们都扩展，我不敢讲。但是啊，我们可以竭尽所能的，我们去做。我们不只是在罗东有教会，在宜兰有教会。我说我们的意向啊，在礁溪还要有一间教会。因为我知道高琴啊，跟雅欣啊。他们都在神学院读书啊。高启明年是要当兵吗？你看他们为什么在神学院读书，就是有呼召啊。就是有呼召。我就是说神他带领他回到自己的故乡。我相信他为什么不会回来，自己最清楚。为什么牧师会回来？上帝呼召我。因为我周遭的人都还没有信主。有时候我们把这一个球丢给人。你丢给人，你看对方会接吗？总而言之啊，自己的家人自己救。跟我说自己的家人自己救。自己的家人自己救。所以你回来了，就说能够救他们的比例啊，就会更高啊。所以神把我们呼召到每一个地方啊，我们就要更加的能够委身在这一个地方。我相信啊，这一个高琴跟雅欣啊，神带领你们啊，就是要让你们在这一个合场啊，运用啊，过去啊，怎样塑造你们在这一个地方啊，为主能够来得人，Amen。所以我们还有一间礁溪真道教会啊，礁溪真道教会，他们说明年要结婚了，可能是我们教会第一对要结婚的。那我还是建议高琴啊，好好祷告，看是当兵前还是当兵后再结婚。只要他做出了决定啊，教会一定会全力以赴。让他在整个婚礼啊，非常的荣耀，非常荣耀，简单而且隆重。重点就是为主能够来做见证。
无论是丧礼，无论是婚礼，最终就是为主得人。一定要为主得人。Amen。我们再看第4点，人人安排进入小组。怎样我们要安排人人进入小组呢？我们明年1月份开始，我们罗东还有宜兰的教会，我们是同步在早上10点主日的。跟你旁边人说，明年1月开始，罗东跟宜兰都10点主日。明年那10点主日，那我们主日完以后，我们有爱宴结束，然后我们再整理整个教会的环境。大约1点半，我们会开办这一个圣殿小组。罗东会开办一个圣殿小组，由路径之传道来带这一个小组。那宜兰也会开办圣殿小组，由张雅玲执事来带这一个小组。雅玲执事她因为胆结石，她现在还住在这一个博爱医院，听说是明天就要出院了。我们先来看罗东的圣殿小组。我们聚会的时间就是礼拜天下午的1点半。我大约安排了这一些的组员好不好？我没有强迫的。但是我是把每一个人都纳进了小组里面。包括高琴高琴还有雅欣我都纳进来。那将来的话要怎么去调配？我们从礼拜天的圣殿小组开始。然后之后我们在周间看要怎么发展，我们再来做一些的筹划，所以我安排罗东圣殿小组有燕妮，燕妮挥挥手，还有亮宇，今天怎么没有看到亮宇？鹏鹏，那个志坑在哪里还有志坑、红玉，红标，红标，今天休假。高琴雅欣，还有高琴的父母亲没有看到，还有高璇、知恩，知恩都安排在罗东的圣殿小组，还有这个齐善齐善也安排在礼拜天下午1点半的圣殿小组。好，因为牧师今天讲到就是比较早就把它结束，最主要我有安排一个后面的我们整个分组，好不好？我们请罗东的这一个喜乐小组来带开，就是一组一组我们来分享，今天礼拜天刚刚牧师所分享你个人的一些领受，好不好？可能有一些我们不认识的，也可以彼此的介绍。各小组包括丰盛小组以及这个爱莲执事，对，学生请那个燕君带一下学生，然后牧师负责带这一个罗东圣殿小组。刚刚我谈到了罗东。那个Andy 就跟太太一起对，罗东圣殿小组就来这里好不好？我们围成一圈。那等一下我们11点45分我们回来好不好？11点45分我们还有一些的报告最后有一个祝福的祷告。